当你能够知道，原来所有的一切现前看到的一切名相、一切境界之中，你都能够体会，它原来就是心性随缘的表现而已、表征而已，就是它的表象而已。所以你自然而然就能够在现前的每一个心念起处，你能够起成谨慎，因为你就知道那就是你的心，而且这一念心它起成的是你下一念的世界。你自己要抉择，你自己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世间人，那你就在看你每一念心中，他为你成就的是什么样的世界的所有一切因缘。你将来能看到你心中能够起成一切的世间因缘时，你才会知道，原来这个决心它是超越一切因缘的，但是它一定能够随缘变化种种界道的。这个人还最初还能够入华藏世界海的这种心中的智慧啊。他能够体会世界众生的界道差别，但是你能明白差别时呢，这就是我一直在强调的，汉传佛教里讲的，能明白一切差别时呢，就是你早就超越一切差别处啊。所以那是一个信中的根本担当啊。所以当你能够在一切法中、一切名相当下都能体会决心的作用，你自然对你现前的所有一切起心动念，你不再怀疑啊。那一切烦恼现前处，你就会分别这个烦恼是什么心，什么心故令我如是烦恼，我若是还是随顺此心，我将来又会堕在什么样的烦恼境界中，你都会分析啊。当你会分析时呢，我先跟你保证，烦恼已经少了一半，你不必断烦恼，你知道吗？你不明白烦恼，你就被烦恼牵留了。你能明白烦恼，明白心性时，根本不必断烦恼。你要是真有烦恼可断，那叫头上安头，那就是流转。你明白是一切心性时，你根本就不会在烦恼上面啊。所以他不但不会堕在烦恼上面，而且他还能够起成大担当，自心所起的过去的烦恼的障碍现前，他都还能明白他的变化。因为他能够明白他的变化故，所以他才要能够为一切同样业力的众生讲尽出离烦恼法。你要不知道，你怎么能讲法呢？你自心都不流露故，你怎么讲法呢？上次还讲到自他交换，你的自心还要觉他，还要知道他有多少痛苦，你心中如同感同身受啊。连他的痛苦你都能感同身受，你自心中的起着烦恼，你怎么会不清不楚啊？所以那个是大觉心体的作用啊。所以能够如是知的人，自然而然在世间上，他就能够什么？能够找到根本断烦恼的毕竟法门。所以那个根本断烦恼的毕竟法门，它是真正就是大圣这个佛法中讲的，你当下就在烦恼上看到你的心性的作用嘛，叫烦恼即菩提。你知道烦恼即菩提时，烦恼它不过就是什么，就是古德说的假名而已，不过就是名字而已嘛。你看到那些相，你都能够清楚它的过程，它在你面前不过就剩名字而已嘛。一切不管它强它弱，它不管它里面的境界如何如何翻腾，那些都变成只是名字，就只是名字。过去你讲到翻腾强，你就好像真正心中就随它牵流流转，随它牵引。将来你讲说烦恼势力强，这个强在你心中不过都是名字而已。你说人真的有这种智慧吗？你天天在用啊，你的心本来就不变，所以它才能够恒变啊，才能够感觉到生命的盎然。镜子它因为它本来就不随色流转，所以它才能够呈现一切色的变化呀。当它能呈现色的变化时，色的相状感受再强烈，对镜体来说不过假名耳，都是一个名相而已啊。所以这样的人，他从此以后才能真正知道佛法在何处啊。